美方修改美台关系事实清单，这是虚化、掏空一中原则的小动作。这种在台湾问题上搞政治操弄、试图改变台海现状的做法，必将引火烧身。 中国驻斯里兰卡使馆提醒在斯中国公民和机构提高自我保护意识，跟踪安全形势，加强安全防范。如遇紧急情况，请及时报警，并与使馆联系，寻求协助。我们相信，在斯里兰卡。 各方的共同努力下，斯里兰卡局势将会尽快的恢复和平与稳定。中方祝贺菲律宾顺利举行大选，也祝贺得票领先的候选人。中方希望并相信。 菲律宾国内各政治力量将继续团结协作，共同致力于国家复苏和发展。